此，别小看初恋追星人的威力，40加带个经纪人就来勇闯内娱，通过浪姐完成了一场现象级戏粉，一不小心把自己干成了84流量花。更神奇的是，这位姐姐吸引的初恋追星人出奇的多，内娱丧心病狂的粉圈生态和七拐八拐的游戏规则螳螂来袭，但曾沛慈偏偏遇上了一群最好学、最有执行力的学霸粉丝。浪期间随便哪个犄角旮旯，只要是宝，通通严肃学习，手搓成断层第一。为了做书局支持姐姐，把800年没用的某博叫回来，从零学习超话签到发帖，在很多人还不知道钻钞是什么的时候，开团秒登，燃上了钻1，成为浪系首个在播期间钻1超话，并依法不可收拾维持至今。公认最麻烦的超累，浪前只有14个，3个多月干到3万，最高内娱女星第2，持续前3，甚至疑似带动近期卷超累的趋势。莫博，你高低给人家颁个奖吧。至于追星必修课，商务学和杂志学，学霸不语，一味从零学起，单一考试全是满分。首场直播，助力天猫成交2000多个，首个商务专练半小时248个，2天900个，打响第1枪。手风杂志秒签230个，24小时370个。2026内娱第3，史上第16是什么水平？首个食品给小饼干干到拍预售了，首个国际品牌1周2200多个，数据好到金主提前发展报，周转化直接登底。曾沛慈，你又吓到我了，粉丝不才上班族，这是有点小米的年纪，商务质量好，金主开心，我安心。别说正式合作，就是送朋友的特产也被干到开预售，还有最先人手一个的小挂件，甚至几年前去吃过的餐馆，曾沛慈不白来都不白来。主播老板们肉眼可见的开心，纷纷反手做个超来个庆祝，闭环了，完美闭环了哦！为了抢再版专辑，还顺手把台湾5大唱片官网整崩溃了。网站啊，不是还没开始宣传吗？唱片公司啊，我们也要卷起来吗？初恋追星的威力，就是只要对姐姐有帮助的，就是一个我学我买我做我投。最新消息，曾沛慈来内娱第2封杂志，已经是5到2小了，这个登峰速度，还有是奢排推风，时尚资源飞升，粉丝 be like。姐姐勇闯内娱，凭实力火，粉丝速投粉圈，全力托举。当争气的争主遇上争气的粉丝，这下真的一切发生有利于曾沛慈了。我觉得我老公太伟大了，他真的改变我，真的只是因为他一句话，是真的炒饭哦，炒到我的那个肌肉去拉倒。曾沛慈因老公一句话改变了，自曝在家炒饭炒到拉伤。我觉得我之前没有这么 over， 但是我这几年真的变得很喜欢小孩。以前会有点压力，觉得教养啊什么的不容易。现在就觉得啊，先生再说啦，生育的那个年龄也是快到一个康展啦。对，很现实我之前我还很认真跟我老公在交往的时候讨论过冻卵的问题。我问他说：“你觉得我要吗？”然后后来我们俩就有共识，就是没关系，我们就是走一个顺其自然派。他可能也不希望我身体辛苦吧。但是你现在也既然都已经结婚了，就直接生一个就好了。我们有讨论，就是今年还先2人世界。对啊，而且我们蜜月也还没去，所以可能就明年后年吧。明年我希望40岁以前啦，但是不会是今年。我本来就想说，那下半年我要让自己身体更健康啊，作息啊，吃的什么的。我居隔这段时间，我觉得我的那个厨艺突飞猛进。我真的，我跟你讲，我炒菜是真的炒饭哦，炒到我的那个肩胛骨去拉那个肌肉去拉倒，因为做太多天的饭了，然后那个炒饭的重量又很重。你有想过你自己会变成这样子的人妻吗？就是还为老公下厨什么的？我真的没有想过，我觉得我老公太伟大了，他整个改变我，翻转我的人生。为什么？真的只是因为他一句话他就是那种小狗眼神，然后就说：“天哪，我的人生的梦想就是可以常常吃到老婆做的饭。”可是他自己明明就很会煮菜，我自己也觉得我蛮夸张的，就是可以因为爱就是改变成这样子。我以前立志找一个会做菜的老公，但是没想到这个老公会做菜，可是他比较喜欢吃老婆做的菜，算是我被阴了，我也认了。除了愿为老公洗手做羹汤，曾沛慈的金钱观呢也受到老公影响而有所改变。我以前有点夸张，就是买衣服好了，就是不太看价格，这个我其实觉得这样很不好啦。可是我以前的观念就是，可是就喜欢啊，因为他是一个很务实的人。我觉得他比较活在地上啊，他就是比较务实。我以前就是就是喜欢，有什么不可以这样？我觉得我喜欢自己这样子的改变，我觉得会比较真正去思考，其实我需要的是什么。这就是所谓的对的人吧，他会给你很大的空间。现在很多事情不会是全部都是我只为了他，然后就是对我自己都没什么帮助，就是不会刻意去讨好他，但当然也会尽量就是注意说我不要发胖啊或什么的。我不会因为结婚然后就
就是我不想变黄脸婆就对了。这个部分我还是有在坚持。它是有什么魔力啊，到底？我不知道我会觉得很奇怪，我真的很喜欢他天哪，我为什么在这里告白啊？就是有个关键是因为是朋友啦，当了很久的朋友，然后呢，我也觉得他一直都是我10几年前认识的他，就是他一直都这么好，这是我很梦寐以求的关系的。天哪，好饿哦！怎么第一句是好饿？今天没吃上。我今天穿这衣服，我不能吃狂说小事，我好像拍戏变胖，有吗？可是我不知道胖去哪，所以体重是没有变，体重变化很大，胖了3公斤有哦。就是一些喜事，我也以为是这样，但是应该不是，都不是我还没验证，会期待有很好啊。如果真的没有，因为年事已高。我也还没，还好吧？我说我是高龄，如果是高龄产妇族群呢，就是强求不来的话也没关系。我们是有讨论过这样，因为那个 Selina 那很热闹，你不能输他们啊。说前辈有什么关系？我没有关系的。那你那个胖3公斤是因为？我不知道啊，因为我没有任何的。很快卵巢，可能那个我这个影集开拍前，我不是有跟我老公去那个旅游吗？我可能有想吃什么就吃什么，然后那个时候的累积的脂肪。可是我拍戏很累耶。好啦，我等一下去买啊。一包东西变起来。那我等一下会啊，然后有讲好，就是结婚前1年我们先2人世界，那现在1年了，满1年了，所以又开始对。昨天才回来嘛？你讲得厉害哦！我可能不会算哦，我可能就是顺其自然到底这样子。我们最长分开大概多久？就去那边 long stay 1个月。我记得我是4月1号要从台北下台东，买不到车票，然后他就说好啦，不然我那天工作结束，就是开夜车把你载下去，这样我就再陪你4、5天这样子。然后后来是。一直刷那个火车票有刷到，才没有麻烦他这样。哦，就没有啊。我以为这个故事的 ending 他真的下去，然后你们度过很浪漫的事情。这故事 ending 就是我是个体贴老婆，私心的话当然想把他带走啊，当然想把他打包啊。可是我是那种人吗？我不是。那个开很不温馨啊。你自己先好好介绍一下这张专辑。这张专辑的名称叫做《下周同样时间》。网络的时代可能不会大家一定要坐在电视机前或电脑前或手机前锁定，但是我们希望这张专辑里面每一首歌呈现各个不同的关于爱的样态。其实我觉得这个爱对我来说不一定是感情，各种人类的情感。我在诠释在录音室里面唱这些歌的时候，我都把它放进去了，所以其实会有一种希望每首歌之间的关联也好，或者是借由我的歌声让听到的人产生了连结也好，都可以有一种哇，我好想把整张专辑听完。这个访问的1个月前，第一个主打就是数到10，是吗？是数到10吗？1个月前，对，先有2首先行，对，一个抢先看，一个是数到10。对，我觉得我必须承认，大家对于曾沛慈唱歌、诠释歌曲的印象还是会比较抒情啊，比较有故事感，比较叙事，所以我必须睽违3年回到歌手身份跟发专辑的时候，我必须一击必中。天哪，你的那个点击率以现在的歌手来说，流量是非常惊人的。我放轻松，我不敢这样说，但是我个人蛮喜欢一个梗，是因为这首歌要数到10嘛，然后社群上很多人就说我爸妈都只数到3，我觉得这很好笑。新的那支 MV 里面，柔中跟梦玲他们也来，下周同样时间，对，极力争取。本来我其实是推荐杨梦玲去演那个数到10跟抢先看，可这2个人一直给我出去玩，他们档期就不行哦，去美国玩，他们去美国档期真的不行，然后就演，总之呢，就一直很想跟他们合作，然后我本来有点担心柔柔，因为她现在怀着孕嘛。我不是那么确定到底他身体状况 O 不 OK， 就他们2个就是极力的帮忙。他们真的就是模范夫妻耶，就是在大家
如果可以看到恋综里面，或许就是会有某一对，对，你觉得他们就是命中注定。那因为那个脱口秀这件事情，当主持人嘛，出道到现在以来，有没有想哎，不是你干嘛？这样会不会被我的工作就会。我告诉你，歌手、演员还有什么？主持啊，主持人最难。我们就今天你来做这，你今天主持，我今天放假，这样好不好？那把麦给我啊！你是发什么专辑？我没有啊，我就当来宾啊。你今天是这个节目的主持人，这样好不好？好的，开始。好，欢迎大家收看。下周同样时间，今天是特别篇，我们有一个来宾，我真的不行了。你干嘛？会起鸡皮疙瘩是不是？你要给我导演，要给我 action， 然后要给我场记，要给我打板，然后还要给我，我跟你说，我是一个没有演戏的时候，他给我抓脚好了，换回来，紧张成这样。来。告诉我这张专辑里面你听过几首歌？开车来的路上数到10，大概听了30遍。是真的因为喜欢这首吗？我是认真觉得曾沛慈每一次出专辑，不是等一下，不是大众。来宾放松哦。这一次的数到10，我跟你讲，保证从此刻开始到明年年底的跨年，你一定接商演接到手软。我撑你几年，然后回来。好可怕！我真的不喜欢当主持人，因为我不是一个，我觉得我是一个接收力强的人，可是我不会一直生梗，你就生很多东西是不是？反应也是因为我会太认真听别人讲话，以至于我需要一个接收的时间。哦，所以你是适合自言自语的人。也不适合啦，但是就是我觉得我的很多 reaction 是可以有趣，比如说我在家，我追剧，或者是我看恋综的时候，我老公就会常常跟我说，他很想拿一个那个针孔或者是一个摄影机一直对着我拍。你反应是很没有，我很毒舌，我会觉得说你在给我夹，就是那种你说有剧本，一看就知道有剧本，或者是说，因为我们都是圈内人，在幕前的人，你有时候会知道说你要确定你真的我不相信你不知道你讲这句话你会带来什么后果，类似这样。你先生不会觉得很出戏吗？跟你一起看的话，他不太跟我看恋综，因为我们的真实生活已经一直要恋爱了，所以他觉得他对别人的恋爱并没有兴趣。可是我追剧或者是我看一些节目，他会喜欢在旁边看我的反应，然后他就会觉得说，他曾经尝试自己一个人追剧，他就觉得很无聊，他看10分钟他就不行，因为他觉得没有声音在旁边叽叽喳喳。所以这算是也是你们生活的一个调剂，一起。我觉得是我个人兴趣，但是他入了这个坑，他好像比较喜欢看他老婆的反应。题外话一个，就是跟另一半一起看剧，可以夸奖男主角的外形吗？我会用一些比较中性的词汇。我想想，我昨天好像才夸奖一个人，我夸奖谁啊？我看一个那种就是实境秀的那种就是游戏类的节目，对。然后因为我觉得好笑很加分，幽默感很加分。那如果幽默又加帅气，那是不是真的很加分？可是你又不能被你老公发现说，你怎么一直在看那个人？你怎么不同集数怎么都会有同一个人出现？对，我就会刻意把节目里的段落拿出来讲。就是我的意思是，你看他这句话的反应，你看他跟那个人怎么样，是不是？我不会特别一直讲说，反正我不会让他发现，其实我是在看那个人啦。因为生活这件事情，我刚刚在开场前我就说，曾沛慈你是一个很认真过生活的人，然后他就问我说，不是，他什么意思？我就说只是不会经营社群平台。你知道我要讲这个人是不是？我知道你要讲这个，因为大部分很会生活的人，基本上不碰手机，因为他们都在认真的过真实的人生。他不需要告诉大家说我真实的人生当下发生了什么事情跟大家分享。对，所以我一直以为你是这一派的人。我觉得我以前是一个什么都要写在社群平台上的人，可是那个时候其实那个时候反而是没有那么就是没有获得一些什么奖项记录啦，或者是人家给你某些 title 的时候，而且我以前的年代还有讲MSN 然后呢，以前只要不行我就是心情不好，我就是要改我的标题，就是要打在上面。对，而且我就是希望我喜欢的人看到，我就是要他来关心我，我是会一直随时改的那种人。可是我发现我这几年，我觉得可能尤其是
感情稳定之后，我说真的，我觉得还有一些自己人生的要怎么讲状况。对啊，但是不是另外一半给你很平静的回应方式，所以其实你现在也没有那么多上上下下的这些心情的起伏。对，然后也加上其实我觉得自己这一路上不论是拍戏或者是不论是唱歌，我觉得自己也对自己有一个从以前就是其实我不太愿意放过自己，就是那个完美主义会一直跟着我，可是只有在这里，就是完美主义发生的时候你会焦虑嘛，可是焦虑归焦虑，你有没有把它做出来？很多时候解决焦虑的方式是你就做就好啦，你把它做完，你是不是就不会焦虑了？可是因为完美主义，所以当你想要做的时候，你又顾东顾西。然后我觉得这两年我经历至亲的离开，或者是说自己的身体的一些状况，然后等等，我觉得好像也慢慢的，我没有什么好抱怨的。那好的也可以分享，不一定要分享不好的啊。可是我现在就真的很没办法，比如说我就这样自拍，哇，大家是乐评，我没办法因为我就觉得I don't care， 就是我说 I don't care 不是说我不在乎我的歌迷，但是我就真的没有分享欲，对，我没有特别想最近一次要说的自拍是什么时候？刚刚我刚没有自拍。那你最近拍的一张照片是什么？至少1个月前。太离谱了！请问你的手机是没有相机功能是不是？没有，我可能今天这样子，对不对？回家，如果我老公不在，我就会等他回来，看到我这个盛世美颜，然后我再卸妆。所以在等他的时候，我想不然自拍一下就好。我跟你说，我现在真的就是我没有分享欲这件事情，是我觉得是因为我的生活越来越容易感到满足。对，那你的手机借他自拍一张，现在 right now 盛世美颜的部分，你现在自拍一张，我们送给我们的粉丝是可以 po 出来的哦。我就是要改变你这件事情。我跟你讲，粉丝每天都在敲碗，就是要更新。我想你的公司应该也都在 push 这件事情。哎，好奇怪哦，好像是反悔自己说有没有？可以，他们还帮你开美肌了。没有，是因为很亮怎么会上这个节目，然后被教怎么经营社群啊？但是因为其实爱的定义其实有很多种方式，很多对，所以其中一种方式，当然因为我觉得你跟你先生其实已经相处得非常好，但我觉得就像可能你的朋友或是镜头前的观众，他们可能没有办法立刻 catch 到什么样的，他们都觉得我是为了钱嫁给他老娘很会赚钱，搞什么东西我们回到爱的那个定义的这件事情。爱的定义好，所以你是很常会跟另一半讲甜言蜜语的人吗？我是那个发起者，比如说上完厕所，不可能说好香吧？你讲得出口这种鬼话，不至于不会没事就会说你怎么那么帅啊？这太不合常理。但是我觉得我会，比如说，因为我先生是一个很愿意，比如说接送我，或者是不是我说的甜言蜜语是你们是一定会每天出门前说我爱你。不一定是出门前，可是我们真的蛮常跟对方说我爱你，而且我们讲的不是那种我爱你哦，不是这样，就是他是会看着我说你知道我真的很爱你吗？这种我就说宝贝，你每次讲你爱我的时候是觉得我喜欢听这句话所以才告诉我，还是你发自内心的真的觉得我好爱我老婆，我看着她我就觉得我真的是爱要爆炸这样。他就说我知道你喜欢听，他一开始先这样回我，然后我就盯啊，我想说不行啊，因为女生要听的就是要真心的那种。然后他就说好啦，都有。然后我就规定他，我说不行，以后这种甜言蜜语，你只能在你真心想讲的时候，怎么那么爱这个人啊，你才可以跟我说。难怪你现在想要在每天妆发好、绝世美颜的时候在家里等他，然后他看到之后就会说哦，我爱你。我告诉你，我素颜在家追剧的时候，在那边下周同样时间的时候，他也是会转过来素颜哦，丑死了。他也哪会还好吧？你没看过我素颜，下次有机会，就是他就会转头跟我说：“宝贝，我觉得你还是很可爱哦。”他就是这样。身体接触这件事情，你们每天都会吗？我本来是一个不喜欢的人，我觉得真的很妙，就是他本来是一个不怕痒的人。然后他本来说他爱的语言前2名，其中一个是肢体接触。结果因为我被他影响，
然后所以现在就我很喜欢讨报啊，或者是说我下车前我一定要一个 peace，然后呢，结果现在变成因为我太常就是出其不意，结果他现在他以前真的哪里他都不怕痒，然后我现在只要靠近他脖子或什么的，他不行他这样夹起来然后拒绝我，就是他就我说你干嘛跑，然后他就说我会痒，就是怎么会有人从婚前不怕痒到婚后就是整个体质改变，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先宣传一下签唱会的这个，今年的7月5号呢，在台北信义原百 A13的北面广场会有目前唯一一场专辑的签唱会，所以呢，到签唱会一定要带什么？要带实体专辑。6月27号的时候会发行，然后现在网络上已经是可以先预定的了，所以呢，提醒大家。7月5号到现场一定要记得带实体专辑，唯一一场。那接下来有什么？还会有新的戏剧的作品跟大家见面吗？老实说，录这张专辑也好，或者是这张专辑的前置以及宣传，跟以往最不一样的点是，这张专辑我真的在2-3个月内，从录音、从拍 MV 等等的，就集中在这2-3个月。以前收歌就是可能到你录完整张，可能有个1-2年的时间，所以其实。我觉得在今年的自己真的是第一次体会到歌手这个身份，其实原来是这样。因为以前常常这首歌录完，然后我就去拍戏或什么，所以目前的规划不是说不拍啦，但是我觉得如果有合适的剧本或合适的角色，我一定也会努力去争取。对，那戏剧我自己都很期待下一个角色，所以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的想到我也可以演很多不同类型的角色。好啦，希望明年金曲奖可以看到你在上面。另外一个原因是因为他的专辑名称真的蛮长的，所以整个访问过程我们可能要多讲几遍，让大家印象深刻一点。所以我们先请曾沛慈跟大家打个招呼，然后我们就先开始介绍一下你的新作品。好 ，Hello， 大家好，我是曾沛慈。这次呢带来了我的第4张全新专辑，专辑名称叫做《今天阳光就是特别耀眼，特别和谐》。再次，今天阳光就是特别耀眼，特别和谐。我跟你讲啦，真的用念的很难记，但是如果大家有听到那个同名主打跟韦礼安合唱的那一首，唱进去就没有那么拗口了。你们唱片公司的女歌手是不是都习惯把专辑名称取得很长？你说比如在云彩上叽叽喳喳其实我那时候看到飞的新专辑名称，我也觉得这么酷，你也要这样子吗？没有，我们这完全就是巧合。那时候我其实对于应该是说这次公司给我很大的空间嘛，从其实收歌本来就都让我参与了，可是这次从前置啊、方向啊，然后到整个风格定调，甚至是到后期混音。再到专辑设计，再到 MV 导演，全部公司问我意见。那最后的阶段就是要定专辑名称跟歌序了。然后这2个我就觉得，已经不是累了，就是我觉得我已经给出很多属于自己比较，真的是很贴近我想法，已经燃烧自己到殆尽了。对，有点我任性够了，就是已经觉得没关系。这张专辑其实，在专辑名称方面，我觉得什么都。也不是说什么都 OK 啦，应该是说就让他看我们大家彼此有什么感觉。然后后来大家就觉得既然那个里面有一首这么特别的歌，就把它拿来当专辑名称。后来觉得也对啊，就是特别和谐特别耀眼，就是一种很特别耀眼特别和谐你看自己都讲错没关系啊，不要，就是你们讲反我也不会介意，就是一种很舒服很自在的感觉，水到渠成，然后我觉得也是反映在我现在的状态上。你知道吗？我听到你的你上一次来就是为了宣传上一张个人专辑迷之音我听你的迷之音专辑呢，感觉得到你在你的声音你的 vocal 里面呢有东西想要讲，好像心里面有东西然后这一次新专辑名称呢，我可能要再练习几遍才讲得很顺啦。新专辑听完了之后，我觉得当时好像压在你心里的那个感觉比较淡化了，比较没有了。表示这几年的时间，你有新的成长跟进步，你放下了一些屠刀石头
石头，屠刀会利吧？石头，屠刀会锐利吧？对哦，你心里的东西有减轻了一些，从你的声音里面可以听得出来。真的吗？我感觉得出来，因为毕竟我们国小就认识了那么久。其实大家有这样子告诉我，然后就是告诉我感受到我的稍微，比如说跟第1张到第3张专辑的不一样。有人说我变更温暖，然后永凯哥，你觉得我的声音里面好像放下比较多石头，你心里的东西有放下来了。我觉得这对我来说是我听到这样子的反馈，我会觉得内心会觉得不是开心，应该是说我很欣慰，这样是不是怪怪的？但是真的会觉得，因为其实有的时候自己是当事人，然后自己反而不知道我正在发生着什么。对，有可能我要半年后我听这张专辑，我可以讲得更明确说我觉得我这个声音是变得怎么样怎么样。然后在录这10首歌的过程当中，其实我觉得这录制的2年绝对不可能是每一天都是只有阳光嘛，当然就一定也是天气会有阴晴不定的时候。但是我试着更随遇而安一点，然后把自己的焦虑啊、完美主义啊再放掉一些，然后就是想着一件事情，就是我也没什么可以失去的啊。就是我的意思是，以前做一个工作的时候，常常会觉得可是如果那样会不会怎么样？那样会不会又怎么样？简单来说就是想太多，就还没发生，到底是会怎样？所以后来这2年、这3年，2年多3年，我觉得从疫情前拍戏，疫情后，我觉得这3个时段的我是非常大的反差。但是也因为这样的高高低低，沉淀到发片前又一波紧张，然后发片后，心里觉得好踏实哦。然后我就自己这样看自己，就会觉得，我觉得人生好像就是这样吧，你就是不断的在，好像海浪一样，有点像海浪。在迷之音那张专辑的时候，发片前，其实你已经有经历过人生的某一些的变化，对，跟某些告别，跟家人告别，种种的面对失去。对，那这几年的变化的话，你觉得是因为环境让你有所变化，还是可能你的年纪增长了，你的资历变深了，你的经历变多了，让你告诉你自己说，我好像应该要有这种变化了呢？这几年好像是，我觉得这几年最大的体会是，有些东西我在努力的想要借由，可能有的时候那个你对一件事情焦虑的时候，或者是你的完美主义在掌控你的时候，那个会是一个动力，让你很想要把一件事做好，没错。可是其实还有另外一种动力是，如果我重新定义我正在这份工作里面的热情，跟我做这些事情的意义呢？就是这2年我不由自主的会一直去反复的思考这件事情。我觉得可能是因为疫情真的让大家多了很多很多的时间，然后前期一定是会有很多的觉得怎么办，工作没了怎么办，自己已经不是年轻人了怎么办，我还是主流吗？怎么办，我下一步要怎么做？就这些我都会在我心里面不断的问自己，然后也曾经觉得我一直在撞墙啊，因为想来想去就是没有一个答案。然后后来我觉得最大的体悟就是，没关系。我说的没关系是，我觉得如果有些事情我能做的我已经尽力了，那其他我就放手，看时间会带我去哪里。你这门功课学了很久15年啊，真的很久。然后虽然我本来就不是一个非常条理分明，然后很照计划走的人，我比较随性。可是这一年被问到说，佩斯未来的计划是什么？我常常会觉得，不是我不要计划，可是如果我一定会心里大概一定会有一个心之所向，但是也会觉得我不要把计划全部排死，因为我想留一点弹性给未知的可能跟有趣。
我这2年最大的体悟就是，你越用力，有的时候你越用力想要不要失去，想要抱紧一些什么，反而不一定那么快乐。即使我拥有着，好抽象哦。工作成就啊，或者是什么，好像你觉得我应该要有这些，就看开一点吧。对，然后就是人生的优先次序，就也是慢慢的在调整。觉得健康、家人，然后再来可能就是才是工作。你记得我们上一次专访的时候，我下的标题是什么吗？我忘记了，叫做"这该死的完美主义"。哦，对啊，对，现在还在吗？这个该死的完美主义？我觉得。